家人们，今天是周一啊，来给你看我朋友几个的上班恶心穿搭。你别捂着了，你奶的！这位还算比较正常啊，实则暗藏玄机啊。这位卫衣外边套的包浆的西服。行了，都别死气沉沉的了，我从店里边给你买了麦当劳。哎呀，不是至于吗？不是你们都不知道周一是麦当劳会员日啊？知道知道。那为了让你们记住这个日子，咱玩个游戏，让你们吃到嗨。噔噔噔噔 ，OK 啊，我们这个游戏的规则就是在吃的过程中，只要不超过60分贝，就随便吃，但一旦超过就要挨打，而且要换人。OK。我们看这个对位一样。对，我相当于会员日，我来请你啊。OK， 你准备开始了啊。嗯，哪是麦拉宝，我也把它全叫完。OK， 游戏结束。爽，爽就对了。我跟你说，这个麦当劳周一会员真是诚意满满。这个麦辣鸡腿堡才11块1只，还有我最爱的可辣子380克，2个汉堡，麦辣鸡腿堡加巨无霸，还有1份松鼠，2杯小可乐，这么多好吃的，花比平时少的钱还能吃到。以后周一可以吧？嗯，说说说。啊？你在这儿啊？对呀，你这是录屏吧？什么录屏？这么录屏还录屏？闪开！软弱的我们，懂得残忍。